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。今天就给大家来 QQ 飞车手游游戏视频。今天玩一把这个 QQ 飞车，遇到一个那个 A 级车吧，就是这个猎鹰。这辆车应该是通过那个抽奖，然后碎片怎么获得啊？所以说是比较难获得的一辆 A 车 ，A 级车都比较难获得。啊，这边是刚好看到他怎么打的。这边前期他其实开的也不是很好啊，对我们碰来碰去，但是依靠他的那个车身稳定系统啊，毕竟是个 A 级车。还是把我们玩爆了，玩爆我们这些 B 级车。现在我们一看啊，他已经现在是才 B 排第四啊，排第四。他这随便飘两下，他那个集气很快就集起来了啊。特别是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很容易出现问题啊。每次在这里漂移的时候啊，就出现那个就容易坠啊，下坠啊。他那个也有那个斜坡的啊，斜坡的时候不能平移。每次我都太早平移掉，然后就掉入坑里啊。这时候他已经飘到第二名了，啊 ，A 级车的效果就是不一样，看它的稳定性非常稳啊，但它漂移的时候不会像我那个玩那些 B 级车很飘啊，飘的那个路线太宽了，有的时候太容易撞墙了。我们看这个 A 级车猎鹰啊，实在是稳，而且呢集气速度也快，所以说拿一辆 A 车的话上分应该是非常快的，这一瞬间啊就直接就领先了，拿到第一名了，还是非常快。这个有录像回放模式，要不然都看不到它这怎么操作的啊，非常溜，也不是说非常溜啊，主要是这个车非常溜，技术的话也应该也是一般般。它这个居然下坠，不会下坠太多啊，我们看这里能不能会不会下坠下的太多，就这个坡度啊，这个坡度很容易出现问题，它这辆车就不会出现那种问题啊，下坠的没有那么明显一些啊。毕竟 A 级车可能会重一点，重量会重一点，然后漂移过程中就不会那么快滑落下去。哎，所以说还是 A 车好呀。看一下有没有机会能获得一辆永久 A 车，那样子上分应该是非常容易了。好吧，那我们本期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欣赏，欢迎大家去关注我的视频公众号“我一个解说”。如果大家有什么打得比较好的，或者有什么精彩的视频啊，也可以投稿到公众号“我一个解说”或者 QQ 邮箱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